阳台柜加装隔板，能放更多东西，增加收纳空间。这是我家的那个阳台的那个底柜啊。这个底柜呢有一个问题啊，装修工人在装修完之后就直接落下这个地方，是导致我的空间利用率特别的差。所以说我打算在这边加一个隔板，在这边加一个隔板。下面就记录一下就是装隔板的过程。这是装修剩的板材啊，木板你开始画线，然后切割一下就可以。是阳台底柜的一些异形，画了一张图，然后在隔板上把这个形状画出来，然后用那个无尘锯把它给锯开。下面是一些锯的一些过程。中间做了一次修改，因为有个水管。好，现在在阳台底柜上面用水平仪打上激光，然后铅笔开始画线，方便我装一些小的小木条，这样我就不需要另外买五金件。我个人认为这个小木条比那个五金件还要稳固，而且这个小木条这个不装上之后，你隔板方便你后边拿取这个隔板。虽然这个隔板可能后期也不怎么动，但是还是比较方便的。你像比如说后面我比如说放什么大的东西之类的，这个隔板我随时想拿就能拿掉。这个螺丝呢，我也可以用螺丝那个电钻直接给取掉。好的，这样就搞定了。后期的话，这边需要用白色的漆补一下就可以，其他的话很和谐，然后把东西放上去就可以了。